由崔永元与周立波共同主持的脱口秀节目《小崔说立波秀》开播，但是节目开播以来被广大网友吐槽，称节目没滋没味，笑点低。一个小时的节目变成了两人相互调侃，各自讲故事。平时睿智的崔永元和周立波都不见了。昨晚崔永元在微博回应此事，称真心接受大家的批评，将努力再努力，不辜负大家的期待。